不起，是我害了你。在《百灵坛》中饰演沈慈是一个为爱上岸，然后甘愿为爱牺牲的赤羽鱼人。在《百灵坛》中，我饰演的是英俊帅气又可爱的小皇子。可爱吗？嗯。二傻子。特别猛，我都特别炸，然后到后面才算哦。希望观众能熬到那个时候，我加油。然后我们